据台湾媒体报道，八月，徐若瑄结束漫长的卧床安胎时光，顺利生下儿子李立宝，正式成为新手妈妈。近日，她在社交网站晒出儿子张嘴打哈欠的瞬间，引来网友关注。照片中，徐若瑄捧着儿子，用小熊图案的毛巾裹着他，在摁快门的瞬间，李立宝打了个哈欠，一张小嘴张得好大。还有细心网友发现，孩子除了模样非常俊秀，小嘴上还有个明显的唇珠，十分可爱。产后一个月就迫不及待决定要 keep fit， 重拾火辣身材。徐若瑄近日上载自己的全身照，照片中头戴冷帽兼用手遮面的她，努力 chop 出显瘦造型，留言：老爹，哎呦，你那肥肉都跑出来啦。于是我摆出来一个尽可能看起来最瘦的 pose， 决定今天开始慢慢跑步。由于徐若瑄怀孕以来身体状况一直都不是很好，更成日需要卧床休息，所以网友都叫她要养好身子为先，不要太急减肥。另外一个亮点就落在徐若瑄脚上的跑步鞋上，一只红色，一只蓝色，而且还好似一大一小。据台湾媒体报道，八月，徐若瑄结束漫长的卧床安胎时光，顺利生下儿子李立宝，正式成为新手妈妈。近日，她在社交网站晒出儿子张嘴打哈欠的瞬间，引来网友关注。照片中，徐若瑄捧着儿子，用小熊图案的毛巾裹着他，在摁快门的瞬间，李立宝打了个哈欠，一张小嘴张得好大。还有细心网友发现，孩子除了模样非常俊秀，小嘴上还有个明显的唇珠，十分可爱。产后一个月就迫不及待决定要 keep fit， 重拾火辣身材。徐若瑄近日上载自己的全身照，照片中头戴冷帽兼用手遮面的她，努力 chop 出显瘦造型，留言：老爹，哎呦，你那肥肉都跑出来啦。于是我摆出来一个尽可能看起来最瘦的 pose， 决定今天开始慢慢跑步。由于徐若瑄怀孕以来身体状况一直都不是很好，更成日需要卧床休息，所以网友都叫她要养好身子为先，不要太急减肥。另外一个亮点就落在徐若瑄脚上的跑步鞋上，一只红色，一只蓝色，而且还好似一大一小。